小朋友们，六一节快乐！呀，儿童节快乐 ！Oh, thank you. 六一快乐，嗯哼，儿童节快乐 ，Happy. 六一快乐，快乐，儿童节快乐，嗯哼，六一快乐 ，Absolutely. 儿童节快乐。六一儿童节有什么特别？现在的孩子们每天都过节，公主节、美食节、狂欢节、购物节，难怪家长们钱包这么瘪。今天过节的是个小男孩，他爱吃零食，什么都往房间带，冰淇淋、薯片、可乐、炭烧海苔，吃得多不长胖，你说怪不怪？这个小男孩喜欢打游戏，打起游戏来什么都忘记。这个小男孩爱玩小汽车，只要能开车多远都愿意。六一快乐，嗯哼，儿童节快乐，哟，六一快乐，那可乐，儿童节快乐 ，Absolutely。Thank you. 儿童节快乐。当哥。六一快乐。谢谢。儿童节快乐。这个小男孩他有点脾气，这事赖他爸都是遗传的。你是道明寺，哼，我就是山菜。我跟你说好，你不要这样子。这个小男孩坚韧不拔，坚持跑步一次不落下。这个小男孩还挺勤快的，我负责打扫，晚饭都是他做的。